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匣子。客户打电话说他的油烟机呀抽不出去烟，让我上门去帮他清洗。现在我已经把他给他拉过来了，因为在他家里没法清洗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情况吧。这个就是客户的这个油烟机，开机都正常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后面啊它是有鸟巢，鸟在里面住一个巢。我已经把那东西取出来了，因为刚才去的时候我没有带手机，所以我都没录视频。当时在烟道里面有很多这个鸟住的这个巢，你看好大一块儿，这一袋子全是。好，现在我已经把这个油烟机全部都给它打开了，下一步就是把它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这是一个双电机的，欧式的一个油烟机，它有3号玻璃。玻璃打碎了呢。